买了一个大型的电视机啊，哎呀，这个电视机造价总共价值10元左右，哇，太贵了，很厉害，太贵了啊！而且我们为了这个电视，特意配备了几个著名的节目主持人。哦，他们最大的特点就是他们今天要主持节目都是以前没有干过的啊。是的，所以我们作为一俩闲人给服务点电视，非掉了不可。最瘦的跟最胖的俩。对，第一档节目是谁干的？虎哥吧，虎哥吧，我们今天派虎哥。好极了，我这把年纪就已经到了读报时间了啊。来，谁眼镜借我用一下？眼镜来，没有度数的。来，张云雷。好，欢迎来到虎说八道读报时间。当然，我是这个读报者安虎。那么在这个读报的时间一开始呢，咱们得讲讲这个猪肉价格的问题。为什么要说猪肉价格呢？因为前天说了，昨天说了，那个大前天后天都说了，为什么今天还要说呢？这猪肉是民生啊，对吧？这个老百姓吃不吃得起猪肉，这个买不买得起猪肉，这是关键在这个老百姓的幸福度的问题啊。所以说到这个读报时间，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最新的这个报纸报道说，中国猪肉价格连续十周上涨，国家统计局4日公布数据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大屏幕，6月下旬猪肉价格是5月下旬相比涨幅高达15%，猪后腿的这个价格突破了每公斤30公斤啊，这猪肉是吃不起了呀，这个后腿吃不起了，咱吃前腿不行吗？这真不行。那虽然说我们没有办法这个拉低这个猪肉这个价格，但是确确实实这个老百姓的民生问题啊，我们这个菜篮子工程呢不能说说就算呐，下次你们要注意一下。大哥拍个照，拍个照。好了，这我跟你讲，这绝对是不允许的，因为俗。具体报道明天再见，谢谢各位收看《虎说八道》。所以最后这个说新闻变成一个贞子的节目吗？人从电视机里出来了。我发现，来，我发现这个当主持人真不好当啊，就是做的不好真挨打呀。从电视机直接揪出来，我接下来是谁？